我的眼睛好不好并不重要，只要你在我身边就好。我是你的事，这儿。难道你跟我在一起不觉得幸福吗？幸福，我是一个粗人，不懂这种文绉绉的东西，不懂。你不懂的，我可以教给你啊。幸福就如同蜻蜓点水，是一种淡淡的感觉。淡淡的？对呀，幸福，只要你肯在我身边，我便是幸福的。 有些看不清，我在想，都这么久了，雪莲他们也不知道怎么样了。星虎，送我回去休息吧，我有些累了。我有些担心雪莲，小鱼儿还有米俊飞也不知道怎么样了，还有我们寻找十二生肖的大雁也尚未完成。林静，林静，你看着我，林静。 便是星虎。你是谁？我是谁重要吗？你还记得你曾做下的好事吗？星虎，是谁呀？ 不知道。喂，你我无冤无仇，我不想跟你纠缠。若不踏实，就此作别。你想干嘛？